曲家场，找我兄弟。长城奥麦隆国际巨光版曲家国旅，测评品鉴活动。来，我们现场也找到我们李总啊，来问一下他对我们这款雪茄啊，包括我们现在国产雪茄的一些优势，包括它一些上升空间有什么样的理解。我抽雪茄时间也不是很长，但我自己本身是比较喜欢抽雪茄。那么这次到长城雪茄厂来体验了以后，我发现长城雪茄的那个整体的质量，包括品质，包括整个口感富裕度，我觉得还是很棒的。那么还是我觉得让更多的国人能更多的有机会去体验到中国产的好的雪茄，因为有很多观念在那边放着，但我觉得还是一定要尝试。雪茄这个东西就是抽，那么你总有一款能找到自己喜欢的一款雪茄。那么所以这次来了长城雪茄厂以后，给我感触很深，就是我认为就是我们对国产雪茄的关注度还是不够的，应该国人应该更多的去包容或者去愿意去尝试更多优质的国产的雪茄。对，来，我们今天在长城优品店有幸采访到我们王正专家，来给我们回答几个问题。可能我们现在比较关注的是比如说王正老师，我们国产雪茄现在的优势有哪些，包括它未来的一个走势应该是怎么样的样子。对，国产性雪茄现在发展很快，这个手工，尤其手工雪茄这一块，现在也一年四家雪茄工厂，四个品牌一年的生产3000多万支了，这个进步还是很快的。然后在制作工艺上，选材上，包括呢配方上，都有很大的提高。我想呢，未来中国的雪茄嘛，就一直想在说的，将成为世界的另一极，北极、南极的极，另一极。这个我觉得还是很看好。那么我再问您一个问题，就是您对现在新手夹克有哪些建议？对。新手夹克呢，雪茄这个东西呢，不是广义上的这种奢侈品，不能说是奢侈品，但至少是一些名贵的产品，对吧？这个价格相应来说还是比较高的，所以这么新的这个雪茄爱好者呢，下场想呢享受这个雪茄带来的快乐，那么一定呢从自己的这个经济角度出发，尽力而为。所以呢，给大家一些简单的，就是说，一定肯定是从一些，开始嘛，从一些低端的这个雪茄开始学习。那如果说经济这个水平还是很高的，那就选择性就更大一些。好的，感谢我们王正老师王正专家给我们的一个采访。